寒咳、热咳分不清，白萝卜煮水加一物。最近咳嗽的人越来越多，而如果你咳嗽分不清寒热，那么这个白萝卜煮水你一定要知道。首先，如果咳嗽伴随着喉咙干哑、干咳、少痰，甚至没痰，那么这通常是燥咳，可以用白萝卜煮水加蜂蜜，帮助润燥止咳。第二个呢，如果咳嗽咳白痰，而且痰是泡沫状的，还鼻塞流涕，那大多数是寒咳。这时候可以用白萝卜加生姜葱白煮水，帮助散寒止咳。第三，如果咳嗽时痰在喉咙里很难吐出来，而且痰是黄色的，还伴有咽喉肿痛、舌红苔黄，这多数是热咳，可以用白萝卜加川贝、雪梨煮水，帮助清热化痰止咳。记住，萝卜都是带皮煮的。如果咳嗽频繁的话，也可以配合用点吉枝糖浆，这是热咳专用药，由鱼腥草、麻黄、紫菀、前胡等中药材组成，能清热化痰、宣肺止咳。早中晚睡前各用1次就可以了，大人小孩都能用。你学会了吗？